中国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戴丽亚。您正在收看的是新一集的《这就是俄罗斯》，我们会向您展现我祖国的风土人情，讲述是俄罗斯人间的故事。今天我们的话题是俄罗斯的美酒、法国的香槟、意大利的葡萄酒、白兰地都是世界上数一数二的美酒，而俄罗斯的美酒同样会让您耳目一新。最悠久的生产法泡酒的公司，针对葡萄酒的旅游，在俄罗斯生产葡萄酒区域中最北边的部分，在俄罗斯也有白兰地酒的生产。阿布拉维奇说是俄罗斯历史最悠久的生产发泡酒的公司，目前它以良好的品牌和口感让人们铭记。来，我们去尝一尝。布拉久索是历史最悠久的酒业公司。按照亚历山大二世的命令，它是1870年成立的，直到1917年改革前，这个公司属于皇家所有。葡萄园和公司位于黑海沿岸，在克拉斯诺达。19世纪，贵族人喜欢喝法国的香槟酒。亚历山大二世决定成立企业来生产跟法国差不多一样的香槟酒。虽然在国家有很多变化，但是阿布拉依旧延续着这个标准。可是上个世纪80、90年代，这个企业破产了。的最有名的气泡酒之一，今天我们有机会跟他们的代表说一说。我们的代表2004年第一次来到了阿布拉久索。从2006年起，我们开始注资这个企业。我们改造企业，提高质量。虽然那个时候有很好的葡萄酒酿造者，可是他们没有现代的设备。那时候我们的目的是给这些葡萄酒酿造者现代化的设备，来让他们生产跟以前一样好的葡萄酒。首先当然是发泡酒，第二个目的是重新振兴这个品牌。大概7年以后，我们的公司阿布拉久索获得新的成功。
обрастает все дополнительными наградами, дополнительными... 跟以前一样，在我们的公司有很好的俄罗斯和法国的葡萄酒酿造者的工作，生产很好喝的发泡酒。С хорошими советскими, которые до сих пор остаются и делают замечательные вина тоже. 首先，我们想在俄罗斯各大市场占据一席之地。我觉得，对于外国的市场，我们可以用我们多种多样的发泡酒来赢得市场。除了 Abrauduso 这个公司以外，在克拉斯诺达有很多其他的生产葡萄酒、发泡酒的公司。因为这个地球有葡萄园，那儿的自然条件好，温和的气候帮助葡萄酒酿造者生产很好喝的葡萄酒和发泡酒。目前在那儿针对葡萄酒的旅游是比较流行，这种旅游是在法国、意大利受到世界各国旅游者的欢迎，在克拉斯诺达这种旅游才开始发展。这个牌子叫 Gastagai， 跟法国的公司一样。这个公司有自己的葡萄园、酒店、饭馆，所以你可以在那里停留一些时间，去观看葡萄酒是怎么生产的，向葡萄酒酿造者咨询，自己试一试生产葡萄酒，或者去葡萄园照顾葡萄。你知道在俄罗斯大部分地区是不能种植不能葡萄的，所以也不能生产葡萄酒，但是却能在俄罗斯南部生产很好喝的葡萄酒。可以说，目前罗斯托夫区是俄罗斯联邦能生产葡萄酒区域中最北边的部分。我们有六个生产葡萄酒的企业，他们生产100种左右的产品。他们生产价格昂贵的酒，也为大部分消费者生产价格适中的葡萄酒。我也要说，能够生产葡萄酒的罗斯托夫区的气温是独特的。我们把葡萄园覆盖起来，来抵抗严寒的天气。为了防止结冰，每个冬天我们都要修剪葡萄园，然后将葡萄园用土掩埋。在罗斯托夫区生产的葡萄酒的质量并不比法国和意大利的差。16世纪在那儿开始酿造葡萄酒，那时候那儿的葡萄酒的公司属于沙皇。目前在罗斯托夫区最有名的牌子之一是 Zemlinsky 葡萄酒。在一个展览会上，我有机会采访了这家公司的代表。我们是比较大的企业，去年我们生产了1200万瓶。
目前我们飞快的发展，提高自己的质量。我们生产发泡酒和普通的葡萄酒。普通葡萄酒是我们的新的方向。我们跟很多国家合作，供应发泡酒和普通葡萄酒。在莫斯科会举行不一样的以酒为主的展览会。今天在这个展览会，客人可以品尝各种各样的葡萄酒，我们也来尝一尝各种各样的酒。来，我们尝一尝。在一些展览会上，除了俄罗斯的葡萄酒以外，还有前苏联的葡萄酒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品尝世界最出名的葡萄酒。展览会有法国的、意大利、葡萄牙、乌克兰的最好葡萄的酒。我现在喝葡萄牙的葡萄酒，来，我尝一尝，很好喝。在这些展览会上举行品酒会，专家及客人介绍新品种。比如说，在一个品尝会上，阿布拉乌久所介绍自己的新品种。葡萄酒是很好的饮料，关于它我们还可以谈论好多好多，因为它只是俄罗斯酒的类中的一种。接下来我们谈一谈类型的酒，比如说白兰地。据说，最好的白兰地是法国产的，但是在俄罗斯也有白兰地酒生产。虽然我们的生产工艺不是很一流，但是质量跟国外的基本一样。吉尔宾特白兰地酒的公司就是一个词，吉尔宾特，这是俄罗斯的古老城市，它有5000年的历史。目前的公司是1961年成立的。按照我们的名字，我们最重要的产品是白兰地酒。今天我们给你介绍的不是俄罗斯的传统的美酒伏特加或者蜂蜜酒，但是还是能很好的说明俄罗斯的酒也对世界的影响。我希望你看完我的节目，想亲自尝一尝俄罗斯的生产的葡萄酒、发泡酒或者白兰地。可是别忘了，多喝酒对身体有害。你收看的是《这就是俄罗斯》，请关注下一集的精彩节目。我是戴利亚。节目的最后，我要用俄语跟你说再见。До свидания, это Россия.